看我儿子今天穿上新衣服啦，帅不帅呀？真帅！在他这儿更帅。流氓！看我儿子的小袜套多轻呀！水袋也酷酷。儿子，简直无法比今天穿新衣服了哈。这一套小红的，还有我们的小金锁呢，全都得配套齐全了。看，多帅！太帅了，儿子！你们见过20多天的小朋友打呼噜吗？现在是晚上10点多了，然后呢，我婆婆在这给她喂奶，我妈现在已经睡着了，累了一天了。婆婆和我妈现在是轮流上阵，一起照顾她呢。给你们看啊，这是我儿子一天的尿布，10几条呢，一天就能用这么多，旁边是放的他的小手绢什么的。尿布特别稀缺，要是拉了的话就得扔了。看我说啥了吧？又毁了一个尿介子，他只要一拉这个尿介子就不能要了。儿子，咱们又少一个尿介子。这个尿介子，我二姨说败家。你二姨老看见视频又说呀，尿介子不能刮一刮，浪费。今天爸爸又给发微信了，我们看看发的什么。哦，这个呀。我每天就是哎呀，儿子好亲呀，儿子好可爱呀，然后老爱抱他，然后他爸每天就是要看这些育儿知识，还有别人给他提的建议，就是很多，真的是爸爸和妈妈爱孩子的方式是不一样的，但是都是最爱他的。一眼注意不到，你姥姥又给你换了一个衣服，每天就是百变小王子，长袖换了换短袖，短袖换完换背心儿。裤子是一会儿脱一会儿穿的哈，看我儿子胖的，得又换一套，这天天的就是换衣服呢。这小孩啊，真是一天一个样。看，今天我儿子就明显比昨天要白，脸上还有一点点小湿疹没下去呢。所以一般我们也时常开窗户，给家里通风服，让他脸上的湿疹快点下去。觉得现在有的孩子这一上午过得是特别快。婆婆已经在开始准备午饭了，我妈在这里看娃，分工明确。又不睡，怎么又爆出来了？刚出锅的焖面，这个在我婆婆那边叫卤面，在我们这边叫焖面，再配上一碗汤，不错，看起来非常好吃。行啦，我要吃饭啦，拜拜。